因为北北基桃是一个共同生活圈，也许北北基桃内的国道客运可以用双层巴士，对，中彰投可能中彰投可以，那我就不存在一台双层巴士从台北开到高雄 是没有这样的一个选项，但是至少北北基桃可能可以试办双层巴士在北北基桃范围内，中彰投、云嘉南、高高屏，用生活圈的概念，但是把国道串联。那还有更重要，其实如果说真的能够推动的话，就减少一台公车嘛，我两台变一台嘛，我的空间是出来嘛，空间可能会更多的一个运用嘛，那两位驾驶变一位驾驶嘛。一个重点的一个部分的话，大概就是两个课题，一个是重心的高度跟速度上面的部分，这个我都理解，對對對，所以我才会讲是说是不是速限有一定的范围。如果说好做，可能你过去就不会否决嘛。對對對對，但我现在讲是说，因为现在面临的状况，还有就是现在人口成长越来越多，生活圈大家的需求，所以我才会考虑说是不是用试办的方式来讨论，我们来收集足够的资讯，再来跟委员报告。好，再麻烦一个月有相关的资料，那我们要继续追这件事情。